你是，为了得唐清风，是，啊不，这些我不该，让你看到这一切，不该，让你经历这些，残酷的真相，我只是想，让你离开唐清风，这样我才能好好保护你啊，好好保护你，好好保护你，好好保护你。这就是你所作所为的原因，你平生事端，只是为了你。 让你好好的活下去，阿布，你和我在一起，注定会死，成百上千次，我早已经受够了，我杀不了自己，所以我只能改变历史。这段历史被抹掉了，唐清风就不在了，这样你就不会遇见我，你会。 有一段不同的人生，我不明白为什么会这样。在平行时空里，我尝试过许多次，我甚至尝试过在你受伤之前帮你把伤害全部都挡掉。 痛苦的回忆，阿婆，这是我最后的办法了，也是你唯一能活下去的希望。那如果我，如果唐清风消失了，那你？ 是你能活着，这是我的责任。